冇翻喺，翻去冇補佢。一陣係去邊度食齋㗎？喺呢個雲泉。幾點到㗎？冇講到啊！佢而家去完呢度，然後先去雲泉啊嘛。飛又買咗，不過想換。唔會啊！想換，慘啊！問問佢幾多個？今日個邊度好多個團仔嚟，我哋第一個係公會嘅團仔嚟嘅。我同我前年嚟嗰個爭嘅嘢好多。呢度係呢個屯門中山紀念公園，紅樓，俗稱紅樓。係你好，俗稱紅樓。咁啊，比我前年嚟係多好多人。咁啊，舊年咧就因為去咗呢個上環個中山公園之後，就冇嚟過呢度。啊，影咗。你咩用？
整個星期啦，典禮即將開始。有請大會主席李慧瓊醫生及大會召集人麥業成議員，陪同主禮嘉賓就位。有請主禮嘉賓台北經濟文化辦事處嚴松江處長，中國國民黨中央委員劉大輝博士，台北經濟文化辦事處各級主管及自由會會長何惠慈先生、潘兆康先生、陳之望先生及協辦團體代表就位。唱國歌，鞠躬，再鞠躬，三鞠躬，獻花。有請主席李慧瓊醫生、麥業成議員、潘兆康先生陪同主禮嘉賓嚴松江處長、劉大輝博士代表獻花。致歡迎詞，有請大會主席李慧瓊醫生。各位熱愛中華民國的香港同胞，今日是2014年1月1日，我們齊集同流慶祝中華民國
1103年元旦日，在缅怀感恩100多年来为国家民族奉献者的同时，台湾需要迈开民主步伐，发展未来，坚持理性包容的民主社会。台湾需要选择互利互动的两岸共赢。台湾需要面对全球化自由贸易的挑战。全体海内外的同胞同心协力，让台湾在政治、经济和民主社会持续发展，让台湾在世界经济竞争和复杂的国际政治环境中推动这个前瞻性的台湾和中华民国呢。在上世纪六七十年代，台湾为了安全环境和休养生息而选择对抗和封闭。今日中华民国政府在坚持自由民主的普世价值上，和中国大陆政府推动协商和合作，两岸人民同属龙的传人，在九二共识和一中国表的基础上面，台湾和大陆不仅只是国际关系，是同属中华民族的两个政府。近年海基会和海协会签订了彼此的政治互信，不断推动两岸人民的文创交流，落实互设两会办事处机构和为同胞服务，共同为中华文化的共融再创高峰。各位，我们恭喜香港开心台湾努力，多谢各位。有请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严崇光处长。香港各界团体庆祝中华民国103周年红楼升旗典礼主席一位同志，召集人麦叶议员，还有我们中国国民党的常委刘大备刘博士，还有在座所有香港朋友，包括我们更重要的是我们台北市文化办事处的所有同仁，那在座的所有的嘉宾，所有的香港朋友，大家新年好，新年快乐，花明花落，花明中国。很高兴又来参加红楼的升旗典礼。刚刚看国旗在台上，我们唱国旗，中华民国在台湾。大家可以看到，最近我常常在香港看到的，香港很多朋友喜欢到台湾去，我们讲的话怕台湾。那最近跟大家报告一件事，今年香港和澳门到台湾观光又创新高，大概115万香港大概人。更重要的一点，跟大家报告，以往香港的朋友喜欢到台湾去，有一段时间整体蛮多的。今年香港高中生要到台湾去，在网络上报名的已经超过了5500万。但是这5500人不重要，最重要的是他有没有完成整个的报名程序，已经有2500人完成了报名，还有很多人没有完成报名，大家很想要到台湾，所以台北市文化办事处对整个的报名的期限，为了所有香港朋友，我们延长到1月3号，我们又多了2天让大家来报名。我们相信现在越来越多人知道台湾，了解台湾，喜欢台湾。为了让所有的香港朋友，包括曾经在香港到台湾去读书的同学们、校友们，能够很容易的到台湾，今天我特别要介绍一个非常重要的礼物，也就是我们台湾官方继续推出一些香港朋友到台湾去旅游的优惠，还有哪些景点最好的景点。最经济的景点，以前你从来没有看到，他会慢慢的介绍给大家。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所以呢，今年
103年，我们在这里这几天，在台北也有这些，马总统一早就去参加采访，特别的提醒马总统今年的元旦公告讲到了很重要的一点，全民团结拼经济。那我今天要讲一句话，台港合作拼经济，我们一起把我们的优势互补，台湾的经济跟香港的经济，我们一起拼经济，香港办好，台湾也办好，好不好？好。然后新的成就，身体健康，都市如意，然后家庭和睦，谢谢。多谢方市长，那有请中国。大会主席李医师、李伟庭医师、召集人麦业成、麦议员，还有我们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的严处长，还有是我们港澳的文局长，以及我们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的开国纪念。在103年以前，我们的国父孙中山先生啊，他秉持啊博爱。大公无私，天下为公的一个理想，实践了三民主义、民主、民权、民生的一个主张，建立了一个民主、自由、平等、博爱以及法治的民主共和国，那就是中华民国。我们在这里一同欢庆、欢度这个元旦，我们也纪念我们国父孙中山先生他的伟大成就。我个人一直以为中山先生是我们当代中国最伟大的政治家，他的一些理念啊，他的一些这个理想在中华民国实践出来。我们也期盼新的一年啊，在我们中华民国啊以及两岸四地，我们不管是两岸的关系，我们有好的更大的突破发展，我们的港台关系啊，刚才处长也报告很清楚，已经有了突破的发展，我们希望有更要深的进步。我们相信在不久的未来，在我们中国的世纪，如果都能够遵从国父的理想，会建立一个天下为公的大同世界，到那一天才是我们中国人真正幸福的时候，大家说是不是啊？最后我愿意啊代表我们中国国民党马主席啊马英九先生啊跟大家致特别的问候啊，因为上个礼拜中常会啊他特别有提到，他说要跟香港所有的侨胞帮忙啊致意啊，祝大家新年快乐，祝大家和福安康，也祝大家富贵吉祥、金玉满堂。谢谢各位，谢谢各位。多谢领导，大家注意保重。大会主席李伟庭医生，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严重光处长，中国国民党中央常务委员刘大佩博士。朱德行会长，各位何上嘉宾，各位团体的代表，各位街坊，各位朋友，欢迎大家。刚刚我们挥别2013，迎接2014年，亦都是中华民国的开国103年，今天一个大日子。今年是踏入甲午年，亦都表示我们中华民族在过去的日子里面，我们曾经有过一些不开心的事，但只要我们努力，我们会迈向前，因为中华民族在台湾建立了一个我们5000年中国人所渴望的民主、自由、温和的国家，所以我们热爱中华民族，我们热爱青天白旗，因为它代表一种民主、自由，亦都是国父孙中山先生和一班开国先贤所建立
亦都係帶領住我哋爭取我哋中國人嘅自由、中國人嘅民主。相信透過我哋共同努力，我哋將一定會將民主嘅花朵開喺神州嘅大地，亦都係香港建一個民主嘅普選。各位朋友，未來日子，我希望我哋大家共同努力，邁一個新紀元。祝大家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多謝曬。啊，这位是冠军孙家的，因为大家喜不喜欢这个围巾？那我这一条要送出去啊，最新的，昨天才到香港。那因为敬老尊显的这个，我就说今天在场的，如果年纪最大的，不管男士或者年纪最大的，那这个我就送给他这一条。80岁以上，有没有？80岁以上。哇，那个。非佢莫屬啊！真係，好似84啊！因為只有男生不太好，有位好啦，我們想說再送每一位女士，那個我們中和組組長身上這一條，我們元旦的圍巾要送給我們這邊的女士，我們先送給女士，然後由舅媽你講出要送給誰。条件是什么？你是不是肌肉太厉害了？有没有？这已经是最小的，你是可以轻的，不是大的。打一下，给他爸爸拿来，谢谢。好巧哦。那我们观光局的哈，你这条要不要送给谁啊？然后你自己来做决定，好不好？谢谢局长啊，很高兴的，很感激啊，各位我们的香港好朋友，这么支持我们台湾的观光啊，今年我们创下这么好的成绩啊，我们严局长特别交代，我们要提供啊更多对我们的香港好朋友的一个支持啊，让你们到台湾啊可以有更优惠的价钱，更优惠的配套，吃到最真正道地的美食，看到台湾真正的人情味，好不好？好。那么我是不是可以征求离今天呢、结婚最近的，也就是说刚刚最近结婚的？结婚的。哎呀，好了，老妈、老三、阿妈结婚了。大杯流，我其实我有带了3条，今天晚上在伦敦会抽奖啊，但我这条我特别捐出来啊。我想，现在已经有年长的、年轻的啊，我们在座有没有最年轻的国民党党员？有没有啊？国民党党员啊，这个啊，最年轻的是吧？你认为最年轻？几岁？16岁啊，16岁已经加入我们中国国民党的党员啊。这些不是做马的，这些是即时的。16岁啊。另外我们还准备了2条，我希望这两英国在台湾读书最久的，有没有超过10年的先？有冇？读书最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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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读书
中華最耐嘅，開始讀啦，最耐。他從小學開始讀到大學畢業，對不對？哦，我從幼稚園，差不多幾年。係啊，呢啲梗係讀咗之後嫁嚟香港嘅，係咪？哦，阿爸加拿大人啊，澳門一邊係嘛？加拿大人啊，最好。好啦，咁你話最好嘅又有阿姚慧根紀念。領唱中華民國頌。多謝曬，咁啊，頭先咧，我哋啲工作人員派咗啲國旗仔咧喺大家手上，咁啊，請大家咧喺唱中華民國頌嘅時候，大家就揮舞手上啲國旗，好，預備。Yeah.